我们上一次是讲到传输线可以作为电路的元件，那么我们讲的四种的状况，一个是短路，线端为短路，一个线端为断路，还有一个就是线传输线段它的长是四分之一波长的奇数倍，另外一个是传输线段长度是波长一半的整数倍。那么这几个我们以后都用的很多啊，那就所以要稍微留意一下。好，那么我们现在看这个啊，比如说一个传输线，我们可以测它断路跟短路的时候它的输入阻抗，就是说把这个传输线呢断路测一次输入阻抗，短路输一次输入阻抗啊，那么就可以算出啊这条线它的特性阻抗是什么，传播常数是什么。当我们有一条传输线的时候呢，我们一定要这个特性阻抗跟传播常数写出来啊。好，那么我们现在看看你怎么可以知道这个呢？这里有一个方法，就是测它的断路跟短路的时候它的输入阻抗啊。它的原理就是说，比如说它的输入阻抗是这样的表示法啊，用这个式子表示。好，如果这个线端是断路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式子里头的 ZL 等于无穷大的时候，那这个式子就可以画成这个样子啊，因为这无穷大你提出来嘛，提出来这个没有了，这个变成一嘛哈，那这个没有了，对不对？这是 tangent 的 hyperbolic tangent 的 gamma L， 那最后它就等于这个东西。好，如果是线端是短路的时候，就是 ZL 等于零的时候啊， ZL 是零，那这个就没有了，这个没有了啊，那这个式子就可以画成这个样子。那么我们把这两个式子啊，比如说这个式子乘这个式子开平方根，那这个乘这个啊，开平方根，你看这是一啊啊，那就是它等于什么？等于 z zero 啊，本来这个乘这个就是 z zero 平方等于 z i o 乘上 z i s 啊，然后开平方就变成这样。啊，然后我们把这两个除一除，啊 z i o 比上 z i s 啊 z i s， 那么我们就可以得到。它的伽马值是等于 hyperbolic arctangent 的这个量啊，所以你看特性阻抗跟伽马值都可以由这两个啊，知道这两个，还有知道线长，那你就可以求出来啊。啊，这是一个例子，一个例子。他说有一条啊一米半长的没有耗损的传输线，它的输入端呢测得断路跟短路阻抗分别是这个的时候，就是说输入端啊，如果它的断路是这样，断路阻抗是这个，输入阻抗是这个，那我们可以要求它的 Z0 特性阻抗跟它的传播常数。 Part B 是说如果频率不变的话，求两倍这个线长的短路阻抗啊，频率不变，那么线长增加一倍。三，若短路之传输线在输入端可以视为断路的话，那么它的线长是多少？
好，那么我们马上知道，这两个短路跟断路跟短路都知道了，它的输入阻抗都知道了，那我们就可以求它的特性阻抗，啊，这马上求出来，然后它的伽马值，你就把这个乘一乘嘛，开平方根，啊，那确实确实负负的正，这个就是一个正的75个欧姆，所以这个是一个无耗损的。那么它的传输线，它的传播常数呢？你把这两个除一除，你看这个除上这个，那 cotangent 翻上去就变成 tangent 的平方，对不对？所以这个写错了，这是 is over io 啊，再把它改一下。哎，好，那么它变成这样子啊。你把这带进去，这是1米5，然后这个 J 跟 J 约掉，负一就变成 J， 啊，所以它是 hyperbolic arctangent 的 J 1.373，但是因为是虚数，所以 J 可以拿到前面，这个 hyperbolic tangent arctangent 可以变成 tan arctangent 啊，那这个数呢？我们可以算出来啊，就是这个，所以这两个常数我们都算出来了。然后第二个他说，如果频率不变，这个线长变成2倍，它的短路阻抗是什么？那我们就从这个啊这个值来看呢，啊 ，IS。Short circuit 是这个，对不对？这个值。好，那么现在呢，它的线长变了，变成 L prime。L prime 是等于原来的长度1.5×2，啊，那这个是伽马乘上 L prime， 等于 J 1.884个 radians， 把这个带到这里头来，啊，那我们就可以。这个还是一样 ，J 可以拿到前面去，这个就变成 tangent 啊，啊，最后的值就是画出来是负的 J 231个欧姆。那么这个是一种容抗，啊，是容抗。好，如果 ZL 等于零的时候，啊，我们看它，如果短路的线端在输入端可以视为断路，好，那这个就是什么呢？1/4波长的转换器啊 ，ZI 等于 ZL 分之一 ，ZL 等于 R 零平方 over ZL。好，那这个它正好是1/4波长阻抗转换器的条件，所以它的长度一定是，它要求线长嘛，线长一定是1/4波长的奇数倍，1/4波长奇数倍。好，那么我们把这个 lambda 用 2pi over beta 来代啊，然后呢，把这个值都带进去，这个都有了，这个有了。算出来是这个，所以它的长度有，不是只有一种长度啊。n 等于一的时候也可以 ，n 等于一，那就是1/4波长 ；n 等于二呢，那就是1/3波长等等啊。好，底下我们要介绍耗损传输线段的输入阻抗。那么以前在这里我们介绍的，之前介绍的是。无耗损的传输线，现在我们要看，如果是耗损传输线的话怎么办啊？如果是耗损传输线段的话，那么我们先看传输线段是1/2波长的整数倍的时候啊，我们用这个 ZIS 等于这个。好，那现在呢，
这个伽马是阿尔法加杰贝塔。那么我们把这个 hyperbolic sine 的副角展开 ，hyperbolic cosine 的副角展开，就变成这两项。好，那现在我们说，长度是半坡长的整数倍，贝塔等于二派 of lambda，l 是等于半坡长的整数倍，那这个贝塔 l 就变成 n 派。啊，那么这个式子里头 sin 贝塔 l 就等于零了啊，这个也是零了，这个也是零，那只剩下这两项，对不对？这两项这个可以约掉，那它就等于 z 零 hyperbolic tangent r for l。 假设传输线段是低耗损值，低耗损就是 r for l 远小于一，那么这个就是说 IS 原来是等于这个东西了啊，等于这个，那 hyperbolic tangent 的 alpha L 就可以马马虎虎的看成 alpha L 啊，所以 IZIS 就是说短路的时候啊，输入阻抗呢是等于这个啊，这个值啊，因为这个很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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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输入阻抗呢非常小，但是它不是零哦，不是零哦，因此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线呢当作是一个串联的共振。串联共振就是说它输入阻抗很小很小很小，那么就变成它的电流啊，它是电压被阻抗来除嘛啊，电流就变成最大啊，那么这个就是串联共振电路。当传输线为耗损的时候啊 ,ZIS 无耗损，我这个写错了，无耗损，没有耗损，没有耗损的时候呢，那么你的负载阻抗是什么？输入阻抗就是什么啊，这是二分之一波长的转换器啊，这是无耗损，我这个漏了一个字啊，漏了一个字。好，现在我们看传输线段是四分之一波长的奇数倍的时候，我们先算这个 beta L 等于 2 pi of lambda， 这是啊，那 L 就等于这个，那我们可以化成是等于二分之派的奇数倍。如果是二分之派的奇数倍 ，cosine 贝塔 l 就是零了啊。所以这个式子里头啊，这一项是零，这一项是零，然后这个 sin 贝塔 l 跟这个约掉啊 ，cosine over sine 啊，那么拿到下面来就变成。Hyperbolic tangent alpha L 是这个样子。好，再看，如果传输线是低耗损，这个远小于一啊，那么 hyperbolic tangent alpha L 就近似于 alpha L， 于是 ZIS 就变成这个。好，那么知道这个很小很小，但是它不是零，因此这个值就很大，就代表它的 impedance 很大。串联电路里面，当串联的阻抗是啊很大很大的时候呢，它的电流值是最小，这就是并联共振的啊的时候是这种状况，嘿，并联共振是这样。这里说这个值并不是无限大，是非常大，所以传输线段可以视为并联共振啊。这个就是以前我们讲无耗损的时候呢，那你就用四分之一波长转换器。这个如果是 short circuit， 负载阻抗是
短路的话，那这个就变成它的输入阻抗就变成无穷大啊。好，因为它是串联共振电路跟并联共振电路啊，共振的时候就是我们在选台的时候啊，那么你这个清不清楚就要看它的 Q 值啊，要 Q 值，所以它是一个会选择频率的一个电路，所以我们要寻求它的品质因素 quality factor 啊。品质因素呢，我们等一等会用到，就是说它的 half power bandwidth 啊，就这个点不要，就该电路的半功率频宽，我简称为频宽啊，频宽。比如说我们一个电路是这样子的啊，它的功率就是 frequency 啊， frequency 从小一直增加到大的时候呢，它有一个时候啊会最大啊，那这个时候就是它的共振的时候啊，然后超过这个频率又变小了啊，这个时候频率啊，它的功率是最大啊啊。那么我们现在就在这个 F0 的两旁啊，各找一个，就是这个啊，这个 power 啊， power 是二分之一，那输入 power 是二分之一，这个的时候，那它这两个频率正好一个比它小的在这边啊，比它大的在这一边，这两个叫做特定的啊，特定的频率。好，假定它这个啊，我们假定说 F2 减 F1 就是这个频率的差啊，这两个之间的范围就是 F2 减 F1， 于是 F2 我们就可以啊马马虎虎的当作是二分之一 delta F 啊，那 F1 呢比它小，就 F零减二分之一，这个 delta F， 好，这个是功率，半功率，功率是一半，但是它的电压呢，电压正好是啊最大值，这是功率有最大值的根号二分之一，因为它的最大功率是什么呢？啊，功率是等于 I 乘上 F 了，啊 I 乘 V 了，啊 I 乘 V， 所以它的 effective current 是根号二分之 I 啊， effective voltage 根号二分之 V， 好，这两个乘一乘的话呢啊，正好就是功率就是最大啊，所以这个时候啊电压值啊，这两点的电压值比这个，它并不是它的一半，是它的0.707 倍，就根号二分之一倍啊，这个是我们要知道半频宽啊，这个是共振的频率在这里。好，那么品质因素的定义啊，就是二拍乘上最大储存能量跟每周耗失的能量，这个在交流电里面就有介绍的啊，那么我们可以导出来啊，它是等于 F0 比上 F2 减 F1， 就是 delta F， F0 over delta F 的意思，这个我们就不花时间再去导，因为这个很长啊。OK 啊，那我们就记得它这个定义。 OK， 好，那么现在我们看，当 F 等于 F0 加 delta F， delta F 就是偏离共振频率， F0 偏离这个 F0 的小幅度的频率，并没有说到 delta F， delta F 就通常 delta F 都是相当大了啊。那我们用这个 delta 的话，就是三角形的 delta， 那就等于频率的改变，它可能会很大啊。那这个 delta F 就是改变一点点啊。那于是啊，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呢啊写成。你看 2π 在这里啊， L 还在，
F 呢就变成啊 Lambda 变成 Frequency over Phase Velocity。 那么我们把这个 F 用这个带啊，用这个带，然后就可以画成这样的东西。我看这个就各位自己去看一下好了，好吧，我们在这里讲啊，你脑袋也转不了那么快啊，我们就就自己回去看好了啊。那么我们刚刚算出来贝塔 L 是多少，那现在我们看它的输入阻抗啊，这个值我们可以画出来呢，它是等于 Z0 over 这个数字啊。当 F 等于 F0 的时候，就是在共振频率的时候，这个等于0，这个就是最大值。哎，所以最大值从刚刚那个式子就可以变成，从这个式子啊可以变成这样子啊。好，我们主要这就是谈一般的状况， ZIS 跟最大的值来比呀，啊，等于二分之一啊，就是半功率的时候啊，半功率的时候啊，半功率的时候有这样子的啊，它的频率是这样子的啊，从这里我们就得到一个这样的数字。我们看最后这个Beta over 2 Alpha 乘上 Delta F over F0 等于一啊。那这个这里没有写出来哈，我们就可以得到什么呢啊，这个拿过来好了， Beta over 2 Alpha 等于 F0 等于 F0 over Delta F 啊，等于 Delta F。 那这个就是表示我们说就跟交流电里面共振电路得的一样，我们都不管它了。你现在就记得这个东西，我们前面说 Q 等于 F0 over Delta F 对不对，刚刚我们证明了 Q 等于 Beta over 2 Alpha 啊，你要记得这个，这个要记住。那这个例题我们来看看，用空气绝缘的同轴传输线，同轴传输线在400个 MHz 频率下测得它的衰减常数是 0.1 个 dB per meter， Alpha 是等于这个。求四分之一波长的线段终端为短路的时候啊， Q 值是什么啊，以及它的半频宽是什么。那我们就得到这个 Q 有这个式子啊，对不对？好，那么 Beta 知不知道呢？ Beta 是对 Omega over C 是知道了， Omega 呢 2πF 在这里，所以可以把这个 Beta 算出来。那 Alpha 已经告诉我们 0.1 个 dB per meter， 那我们的 dB 要把它化成 never啊，这个要记住 啊，这个 8.69 dB per number， 一个 number 等于 8.69 个 dB 啊，算出来是这个值。于是我们就算它的 Q 值， Q 值是越大越好， Q 值越大越好。那么 Q 值知道了，我们就可以求这个 Delta F， F0 也知道了，那就可以求 Delta F， Delta F 呢啊，就等于 F0 over Q 等于这么多个 Hertz， Q 是没有单位的哈，然后等于110个 kHertz。 好，那么这一段讲的摘要就是说，就是耗损传输线了哈，耗损传输线二分之一波长整数倍长的时候是这个样子的啊，四分之一波长传输，四分之一波长长度的是奇数倍的长度，它的 ZIS 是这个啊，然后 QF
Q 等于这个，你记得这个就好了。哎，好，接着我们就要进行这个终端 terminal， 它是电阻的传输线啊，就是说一段的传输线呢，它的负载是电阻。好，当传输线的终端阻抗与传输线的特性阻抗不相等的时候，就是不匹配，线上呢会同时有入射波与反射波的存在啊，会有入射波跟反射波。那我们就把这个原先我们说在 Z prime 的位置啊，电压是这样，我们现在把它画一画，画成这种形状，你看这个就是反射系数啊，这就跟我们以前讲的那个平面电磁波一样啊，啊，就是这个是入射波，全部都提出来，里头一加伽马的这个字啊，也表示它这个是一个驻波了，它有反射波啊。那我们就把这个里头这一项全部提出来啊，就把入射波的部分全部提出来，它就变成这个样子啊。好，那么当然这个就是伽马啊，电流也是一样啊，电流原来的表示是这个，那我们也是把第一项全部提出来，最后可以变成这个只称上一减伽马啊 ，exponential 负二伽马 z prime 啊，那这个就是伽马反射系数。反射系数它本身是一个复数，它跟 z 无关的哈、啊，这跟 z 无关，它只有大小跟它的 phase。跟它的 phase angle， 那这个伽马呢，我们称它叫做负载阻抗的电压，就是负载阻抗，因为我们这里头用的是这个ZL 啊，电压反射系数。哎，那反射波。它就是反射波跟入射波，它负振幅 complex amplitude 的比值了啊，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这两个比值啊。哎，伽马的形态跟平面波在二介质中垂直入射的情况是一样的，跟前面那个都一样。哎，所以它这个。它的绝对值啊是小于等于一，就是说它的最大值，绝对值的最大值等于一。好，那么现在我们看它终端是电阻啊，它如果这个线呢是无耗损的话，那么伽马就可以写成 J 贝塔，于是呢原来是这个式子啊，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伽马写成 J 贝塔，啊，伽马写成 J 贝塔，这个地方是这个伽马，这个伽马我们可以用这个带，所以它就变成绝对值，就像这个 exponential 跟这个 exponent 跟后面这个 exponential 跟这合并就变成这样子。电流也是任何一个位置的电流，这用 Z prime 表示的，原来是这样子的。那我们把这个用这个把它写成 J 贝塔，我忘记写了啊。这个伽马把它写成 J 贝塔 ，OK， 啊 J 贝塔。好，那么这种表示，我们知道上一次这个 voltage 跟 current 有这两种表示了。那这个表示我们说。不太好记，对不对啊，我们把它写成这种形状，这个比较好记。好，那么现在我们由这个形状来看
把五号损伽马变成 J beta， 那 VL 等于 IL 乘 ZL 啊，本来就是这样啊。那么这个呢 ，hyperbolic cosine J theta 等于就等于 cosine theta， hyperbolic sin J theta 等于 J sin theta 啊，这几个我们把它带到这个式子里面去。那么我们就把这两个式子就变成这两个式子啊，这两个式子，哎，这就代表无耗损传输线它的在 Z prime， 用 Z prime 表示， Z prime 表示就是说把负载当作是零啊，坐标是零，哎，那么输入端呢，比如说传输线输入端它就是负 L，Z prime 等于负 L， 哎，好，这两个式子啊，把这个带进去，就可以变成这个样子了，啊，好，然后我们再把这个 ZL 等于 RL， 这是我们讲它是终端是电阻嘛，终端是电阻的话呢，它的 VL 等于 IL over ZL 就等于 IL o。IL 乘 ZL 就等于 IL 乘 RL， 把这个带到这个式子里面去啊，哎，它又变成这种形状，就是你把这个 VL 提出来， VL 提出来，这个是 IL over VL， IL over VL 等于 RL 分之一，啊，这个式子里头呢我们把 IL 提出来，那 VL over IL 就等于 RL 啊，于是终端是纯电阻的时候，它的电压跟电流啊是这个，我们就记稍微记一下这个啊，将来要用到 OK， 这两式子我们先搬到这里来啊。这个是复数，那么电压的大小呢，大小就等于这两个复数的 modulus 啊， VL 当然就是 VL， 然后这个就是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开根号啊，那这个已经不是复数了啊，电流也是一样，等于它的 modulus 就是它的大小再乘上这个大小，就是这个东西。好，式子里头 RL 就是我们前面求出来过是这个东西啊，用它的参数啊来表示就是这个，然后 VZ over IZ 这个，你看我们把这个 VZ 对 Z prime 来画图。IZ prime 对 Z prime 来画图，这个函数曲线啊，就是这个啊，函数曲线，哎，是这个，它是一种，你看这是一种驻坡的形态啊。那么我们发现它最大值跟最小值都出现在原线的固定的位置。这就是驻坡，驻坡它就是最大值最小值就不动了，不会移动的才是驻坡啊，这个啊你看啊，最大值这个是电压，这要分两种状况了，一个就是 RL 终端电阻比特性阻抗大的时候，这条线是电压啊，那这个比它大的时候，这条线是电流，你看它最大值跟最小值都出现在固定的地方，这个也是最大值跟最小值都出现在固定的地方啊，这是固定的位置 OK。 好，那我们现在看，既然你是驻坡的形态，它就有 standing wave ratio， 就有驻坡比啊，驻坡比，驻坡比就是最大电压
与最小电压的比，也可以是最大电流跟最小电流的比值啊。那么我们从它的式子里都可以画出来啊，它就等于一加伽马的绝对值比上一减掉伽马的绝对值啊。那么我们可以从它这个啊这个地方看出来啊，比一比以后就是绝对值，就是说你这个 phase 都不管了啊。OK， 这是朱伯比跟反射系数。然后这个有这两个式子，我们就可以得到在无耗损的传输线上面，如果是匹配的状况，就是它的 ZL 就是 RL 等于 Z0 等于 R0 的话呢，啊，它没有反射啊，没有反射的话呢，那 standing wave ratio 就等于一呀，啊，这个时候，啊，匹配电路就是当作无线长，没有反射。如果 ZL 等于零的话呢，啊 ，ZL 等于零，那反射系数是等于负一，那 standing wave ratio 就是等于趋于无穷大啊，因为伽马是什么 ？ZL 减 Z 零啊 ，ZL 减 Z 零，所以这个 ZL 等于零的话呢，我们看看前面有这个，你看啊，如果这个是等于零的话，那它就是负一了。如果它无穷大的话呢，那就是正一，对不对？断路就是正一，啊，断路的时候呢就是正一，这也是趋于无穷大，因为它这个 standing wave ratio 这个 range 太大，从一一直到无穷大，那么这个当中啊，你没有办法把它用等分来区分啊，不像我们这个电压电流啊。它都不是等分的啊，它都不是从一到无穷大，所以它可以有等分，就是说，每增加一伏特，它的 scale 就是固定增加那么大，啊，这个就不行了。那这个我们就用对数来表示啊，对数来表示 ，OK。好，那么一般来说传输线的驻波比它的值啊，它避免很大，因为驻波比大的传输线呢，啊，它的功率耗损很大啊，功率的耗损很大，哎，好，那么以下我们来看无耗损传输线，刚刚我们说过，它最大值，电压的最大值，跟电压的最小值有固定的位置，电流也是一样。那么它固定在什么位置呢？固定在什么位置呢？那我们现在就来从这个式子来考虑看看。啊，好，要得知最大值与最小值所在的位置，我们知道这个最大值啊，其实就是电流的最小值啊。我们刚刚从这里就可以知道，电压的最大值就是电流的最小值，电压的最小值就是电流的最大值啊。好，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假设它的位置就叫做 Z prime， 这个下标我们用大 M， 就表示电压是最大值啊。电压我们记得电压最大值就好啊。好，这个时候啊，这个呢必须等于负二 N 派，为什么呢？你可以从这里看呢，啊，这个值的大小
除了它的大固定大小之外，还跟你这个 face 的大小有关呢、啊。这个 face 跟角度有关、啊，有时候大，有时候小啊。啊，那么好，你要这个值最大，那这个那等于正一，这要等于正一，等于正一的话呢，就相当于它这个角度啊，是等于二 n 派啊，这二 n 派，负二 n 派也可以，正负二 n 派都可以啊，正负二 n 派都可以，但是我们这个地方用负的啊，用负的，因为你这个等于零的话呢，啊，这 z prime 呢正好是啊是正的 ，z prime 在这一边呢，这边 z prime 是正的。在那个 boundary 的 z 等于零的左端呢、啊，哈，所以 n 等于零一二，电压的最小值就跟电流的最大值位置是一样，我们令它叫做 z prime， 下标呢，我们用小 m， 它要满足这个关系。你看，这个要最小的话呢，那这个值要等于负一，对负一的话，所以这个值就是派的奇数倍啊，所以负的这个，对，啊，我们知道这个道理以后，那我们就看，啊，当无耗损传输线的线端为电阻的时候，就是 ZL 等于 RL。Z 零的 R 零，这就是无耗损传输线线端为电阻。好，它的伽马值呢？伽马值就是这样表示啊。它可以用大小跟它的 phase 来表示啊。啊 ，phase 来表示。好，因为现在这两个，这个都是时速了。你看，这个都是时速，这个也是时速，这个也是时速，所以它就变成这个样子。它这里头只有正时速跟负时速，就是说你 RL 比 R0 大，那这个就是正的。正的话就表示它的大小是正的，对不对？那就是它的 phase 就等于啊，就是零度了，零度。如果 RL 比这个小，那这就是负的了，负时速啊，负时速它的，它这个就是等于负，啊，这等于派啊，这个值就是派啊，对。好，所以我们现在要看哈，电压的反射系数是纯时速，有以下的两种可能的状况。一个就是这个比这个大啊，我们刚刚说过这个比这个大，那这个就是正时速啊，那伽马 L 伽马哦西塔伽马就是零度啊，好，那这个原来就等于这个啊，我们看这个 ZM 的时候，这个是等于什么，是等于 Z prime M 的时候啊，好，那我们把伽马零带进去，伽马零，伽马 ，C 的伽马等于零带进去，那就得到贝塔等于 two pi over lambda 乘上 ZM， 这个就是等于二 pi over lambda 乘上这个了，等于 n pi， 啊，由这个式子得知最大电压与最大电流的值所在的位置 ZM。就是说最大电流跟最大电压的出现的位置在 n 乘上二分之派啊， n 等于零一二三四，那就是我们刚刚看的这个啊，最大值这是零啊，零过来差二分之派了，再过来就是又是二分之派啊，就是一个派了，
就一个 lambda 不是派二分之 lambda， 一个 lambda。就是说它这个相邻两个最大值间的距离就是二分之 lambda， 驻波就是这样子嘛，啊，驻波就是这样。好，那么在负载这个地方就是 z prime 等于零， n 就等于零，啊，电压是 maxima， 电压是 minima， 啊，电流是 minima， 嘿，就是这个地方电压是极大值，电流是极小值。好，第二种情形就是 RL 小于 R0， 那这个时候它是负时数，负时数这个值这个西塔伽马要等于负派，负派啊，负派，所以由刚刚我们得的这个关系里面，这是西塔 prime 小 m， 就得到 z prime 小 m 要等于 n 派，所以 z prime 呢就等于也是一样，二分之一波长的整倍数，那就表示说，如果在终端 n 等于零的时候，这个时候啊。电压是极小值啊，电流是极大值，你看这一对啊，电流是最大值，那么它们之间的距离还是一样，就是最大值跟最大值之间的距离是二分之 lambda， 最小值跟最小值之间的间隔也是二分之 lambda 啊。好，那么再来我们就看断路传输线的驻波，刚刚不是断路啊，刚刚有 RL 等于 RL 啊， RL 有时候比 R0 大，有时候比 R0 小啊。现在呢我们看断路，断路的话呢，那 RL 是无穷大，那一定是比 R0 大啊，一定比 R0 大，那就是上面那啊，是刚刚上面就是这一组，不过它的等等我们看到它的 minimum 会变成零啊， minimum 会变成零。好，我们还是由这一组来看，刚刚已经有过这个啊，当 RL approaches infinity， 那么这个变无穷大，这一项就不要了，那就变成 VL 啊 cosine beta z prime 这个大小啊，那么这个是无穷大的话，你就把这个提出来啊， RL over R0 提出来，然后这里头是 sin 啊 beta z prime，然后 IL 乘上 RL， 或在外面就是 VL， 它就是这两个值，哎，如果是短路传输线的话呢，那 RL 是零，一定比 R0 小嘛，它就是刚刚那个画虚线的那一组啊，不过它的最小值呢也是要到零才可以啊。好，那么 V这个还是刚刚那个式子，那我们把 R0 等于0带进去， VL 就是等于这个，我看 RL、哦、RL 等于0，那这个变成无穷大，所以这个提出来，这个没有了，就剩下这个啊，那这个0就是没有，就是 cosine 的啊。短路传输线的驻波我们刚刚得出来是这个，对不对？啊，就是这个，就是这个。短路传输线的驻波类似于 R 小于 R0 的终端电阻传输线。R 小于 R0 就是刚刚这一组啊，就是这一组啊。不过它的 maximum minimum 变成零，对不对？
啊，中段为短路的时候 IL 是有限值，短路的话就是电流通过它就是一个有限值嘛，啊。好，那么我们刚刚导出来是这个东西，啊，这组传输线你给它画出来，你看 Z prime 是零的地方，就是在这个地方 ，V 是零，啊，这个是零的地方，电流是最大，电流是这一组，啊，哎，电压是这一组，电流是这一组，哎，啊，以上的由以上的结果可以知道，电压跟电流的极小值皆为零，你看呢，它的最小值，啊，这个。绝对值 sin cos 绝对值都是零到一了，啊，最都是最小值都是零，啊，所以段路传输线反射系数是一，速波比是无穷大，这个我们刚刚已经知道了啊。你用它的式子 ，gamma 是等于zl 减 z 零加 z 零 over zl 减 z 零了啊，所以它这个时候是速波比是等于一。看看这个是不是漏掉了，这一页是不是漏讲了，这一段好像漏讲，段路的话 RL 趋于无穷大 IL 等于零，段路的话呢那么 VL 当然是一个有限值了啊，于是就得这两个，这个也是一样，你看这个等于零的时候，这个是等于一啊，最等于 VL 最大，这个零的时候 I 是最小，然后这个都可以等于零啊，都可以等于零，所以这个是电压，这个是电流啊。好，现在我们来看一个例题，传输线的驻波比是容易量测的，这很容易量测，因为你在一条传输线上面呢，比如说你可以用电压计量某一个位置，两条线，比如说两条线，它中间的电压。好，当这个位置，比如说向右边移的时候，它是越来越大，往左边移的时候也是越来越大，那么这个电压就是最小值。如果往这边移是最小，越来越小，往左边移也是越来越小，那它就是最大。那最大值被最小值比就是等于驻波比。所以说传输线的驻波比啊很容易量测。啊，现在 A 我们证明已知特性阻抗 R0终端负载为电阻的无耗损传输线，啊，特性阻抗是 R0 啊，是无耗损的，啊，终端负载也是电阻，啊，那么它的负载电阻的值可以借做量测驻波比 S 而得到，就是这个时候它的终端的电阻啊。负载电阻可以求得到。好 ，B 在负载前四分之 lambda 位置，往负载的方向看，这个线的阻抗是什么？啊，哎，好，现在我们看，终端阻抗为纯电阻，就是这个 RZL 等于 RL。好，我们现在先决定。RL 跟 R0 哪一个比较大 ？RL 跟 R0 何者为大啊？应该是这么讲，决定 RL 跟 R0 哪一个为大。如果电压有极大值是出现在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就是说我们看看它的这个。主要就是看它的零，电压极大值
出现在零的位置 ，z 等于 z prime 等于零的位置，主要是看这个哈。那么就是 R L 大于 R 零。如果极小值出现在这个 z prime 等于零的位置，那就是 R L 小于 R 零，对不对？好，那现在我们看，假设它是 R0 大于 RL 大于 R0 的状况，这个状况就是我们前面讲过的反射系数是正实数啊，那么它的 theta gamma 等于0啊。好，于是呢 V maxima 跟 I minima 出现于 beta z prime 等于0的地方，minima V minima 跟 I minima 出现于等于二分之派的地方啊，二分之派的地方。好，那么由我说这个式子我们要稍微记一下啊，我们就可以得 V maxima 就是这个等于零啊，这个零的话这个等于一，这个是零 VL。那么 I minimum 也是这个等于零，这个等于一啊。好， V maximum 是这个等于二分之派，那就是这个是零，这个是零。那么 V minimum 就是 VL 乘上这个啊，这绝对值啊，绝对值我们就不管 J 了。它就是 VL 乘上 R0 over RL 啊，那么 I minimum 就是出现在这个位置啊，这个是0了，一这是一啊，啊变成这个，所以 standing wave ratio 这是已知啊，我们测出来啊，但是它应该是等于 V maximum over V minimum，也等于 I maximum over I minimum， 这个比这个，你看这个比这个是等于什么 RL 比上 R0， 这个比这个也是 RL 比上 R0、okay? 好，如果 RL 比 R0 小的话，我们也算过了，我们前面也说过了，这时候它是负实数啊，那么 theta gamma 就等于负派啊，那这个时候呢啊，我们知道这个值啊就是 minima， 就是下面这一组啊，出现在 beta z prime 等于零，这个呢出现在 beta z prime 等于二分之派，这个你要跟这个图啊，跟这个图啊记得啊，跟你要记得这个图 OK。好，由这两个式子我们把这个带进去，就可以得到它的 standing wave ratio 是等于 R0 over RL、啊、R0 over RL、哎、这个是知道，这个知道的话那 RL 就知道，就是说也就是说 RL 是等于 S 分之 R0S 分之 R0， 刚刚那一组这个是等于啊 RL 是 R0 乘 S 啊，这个是 RL 等于 R0 over S、哎、好，那现在我们看 Part B， Z prime 在四分之一波长的地方，那么我们算 beta Z prime 等于二分之派，所以 V Z prime 等于这个东西，原来就等于这个，然后把这个 Z prime 用四分之一波长带进去，那这个就用二分之派来带，二分之派带这个就没有了啊，零了，然后这个呢啊就变成一了啊，所以它就是变成 V 零 J R 零 over RL，那 V0 over RL 是等于 IL 啊，
就是这个字。再由这一组来看呢，它四分之派的地方是等于这个，你也把这个二分之派啊，这个是等于二分之派，这个是等于也是二分之派，那这那还是只有这个值啊 ，ILRL 是 VL 没错啊 ，R 零没错，所以我们可以算出来，它的 ZI input impedance 在四分之一波长的地方，就是这两个比值了，就是这个比上这个啊，这个比这个，你就把这个跟这个比一比的话。J 约掉了，就等于这个比值啊，哦，就是这个 R， 这 R 零平方，而这个 IL over VL 啊，你可以把 IL 搬到分母来，就变成 VL over IL 等于 RL， 对，就是这个啊，所以它的四分之一波长这个地方的。阻抗是这个，你看这个就跟什么一样，四分之一波长阻抗转换器。